死者身上有多处的擦伤，最主要的死因是沙土掩盖口鼻导致窒息。死者稍有单纯，并没有与人结怨，不排除是随机杀人。那天一定有什么不寻常的事。这半年他一共投保三家保险公司，你是唯一的受益人。火车出轨不是意外吧？现在可以不要是警察吗？你现在可以是王玉轩跟王中辉的爸爸吗？我不是正在做爸爸该做的事吗？不是，这枪死的是我。只要你告诉我你是怎么杀他的，我就让你休。真的没有杀人啊！你杀了他们，你后悔吗？不关你的事，你不要自找麻烦。我没有自找麻烦。